在阿关心是伊拉克的政治危机加剧了，一直是要求重新选举的什叶派领袖萨德尔在29号突然的宣布退出政坛，触发他的支持者上街，而占据了政府总部，并且与安全部队还有亲伊朗政党的支持者发生了冲突，造成15人死亡，有数十人受伤。伊拉克联合行动指挥部就宣布全国实施宵禁，直到另行通知。而爆发冲突之后，萨德尔宣布绝食抗议。美国白宫则呼吁各方进行对话，但是认为目前务需撤离驻伊使馆人员。不过有媒体就报道，美国使馆附近遭遇到火箭弹袭击。数以百计萨德尔支持者推倒通往共和国宫的水泥墙，随即纷纷从缺口涌入。共和国宫位于外国使馆林立的绿区，是政府举行内阁会议以及国家领导人会见外宾的重要地点。示威者占据整栋建筑物后，里面的豪华游泳池变成平民的水上乐园。安全部队释放催泪瓦斯，驱散大楼外的民众。现场还传出连续不断的疑似枪声，示威者四散逃走。有人倒地，期间再有震撼弹掉落在不远处。卫生官员表示，多名示威者吸入催泪气或遭防暴警察殴伤，要送医治理。据美联社报道，入夜后继续有支持萨德尔的民兵同与伊朗关系密切的什叶派人民动员军发生武装冲突，双方使用了迫击炮、火箭弹等武器。示威并且蔓延到南部的巴士拉等其他城市。伊拉克军方呼吁萨德尔支持者立即撤出绿区，联合行动指挥部宣布全国实施宵禁，直至另行通知。据伊拉克国营电视台报道，冲突爆发后，萨德尔宣布绝食抗议，直至暴力结束。当天稍早，萨德尔在推特上宣布退出政坛，他批评什叶派政治领导人没有听从他的改革呼吁。萨德尔主张反对美国和伊朗势力干预伊拉克内政，他领导的萨德尔运动是去年10月大选的最大赢家，但政党之间的分歧阻碍议会选举总统和组建政府。上月底，大批萨德尔支持者便曾占据国会，阻止萨德尔的对手亲伊朗政党筹组政府。凤凰卫视综合报道。